体位置，布达拉宫呢现在属于这个中国西藏自治区拉萨市高布尔市上。然后呢，它呢又处在这个喜马拉雅喜马拉雅又处在这个亚洲几大文化区的十字路口。从这个公元1世纪到3世纪的时候呢，吐蕃的第1代占卜压制占卜的时候，到这个吐蕃的第32代占卜那么松赞时候，那么松赞呢从雅兰部落崛起，然后开始攻打这个吉雪。吉雪呢就是现在处的这个拉萨位置。当时呢，这个是苏毗的故地，苏毗是一个女王国。然后这个那么松赞呢是松赞干布的父亲那么松赞呢是公元629年的时候被判成毒杀了，各地纷纷叛乱。这个时候，这个为了镇住苏毗，移居了这个现在的梅楚红干县，咱们讲。加巴梅吉林就在那儿诞生了吐蕃的第33代占卜松赞干布。年仅13岁的松赞干布就坐上了这个占卜的宝座。松赞干布被娘上那格尔玛相松那全部邦塞唯一测的用力为占卜。